先谈到刚刚谈的流氓官僚，流氓官僚会让我想到恐龙法官啊。我有时候也会到一些地方讲课，我都会跟学生讲，说我的公务员生涯啊，我最怕听到改革两个字。你们会觉得怎么会呢？改革不是很好吗？我最怕听到，每次新官上任或者是新政府上任都要改革，显示他们有做事，就这样子。以我的司法官生涯，我们的司法制度、刑事诉讼法名什么都改，改了好几次，表示有做事，就是这样子。但是我告诉各位，如果司法人员他本身的品质就是那个样，什么制度都拿他没辙啊。就拿那个证人讯问，我刚刚做法官的时候没有什么交互诘问这一套，就是开庭的时候法官找个证人来问嘛，后来改成了交互诘问，就像那个我们看那个美国电影一样啊，就在那样弄，蛮像回事的啊，这样子。现在开庭经常看到律师啊，一个庭会开很久。以我司法生涯这个经验，我看那其实就是一场表演。如果那个审判的那个法官，他的心灵品质是不怕冤枉人，你什么交互诘问都没有用。如果那个法官很怕冤枉人，没有交互诘问，他也可以把案子审得很好，他也可以多方的讯问，让证人尽所欲言。他的这个问题的核心是这个法官怕不怕冤枉人，是他的人格品质、心灵品质，不是制度。你在什么样的制度碰上了不怕冤枉人的司法官，是拿他没辙的。所以交互诘问弄得半天煞有介事，书记官笔录记得厚厚一叠，你碰到那个不怕冤枉人的法官，你开了一整天的庭，律师都累死了，都改变不了那个法官先入为主的那个成见。那个交互诘问只是一场虚有其表的表演，就是这样。我有一个高中同学，他去当做调查局。我在高等法院的时候，有一次他为一个公事来法庭碰到了，我很高兴就请他吃饭，跟他聊。后来我对这个同学非常尊敬，因为他讲了一句话，他说我们做调查局的一定要有一个品德，就是不能见猎心喜。那些当检察官的、调查局的，最容易会见猎心喜，哇，终于逮到人家一个小辫子，终于发现人家一个什么，就小案大办啊，就这样弄。我那个同学说，做就这种工作的不能见猎心喜，就是发现了别人有些什么不对的地方，都要有一种哀悯、哀惊勿喜。不能话终于逮到了啊！什么我又有绩效了。我当法官的时候审贪污案，经常就有种感慨，有些调查局的就是大老虎不敢抓，把那个小苍蝇逮到小案大办。如果碰一个检察官，他把一个没犯罪的硬是说他有犯罪去起诉，那就不只是见猎心喜了，那已经是达到伤天害理了，就是这样。就见猎心喜都是不对的，何况是无中生有啊！所以我由这个流氓官僚想到那个恐龙司法官啊，就是一切是核心是这个司法官的人格品质，不要被制度唬到，也不要被改革唬到，没有用的。如果司法官的人格品质是那个样，
你什么制度，光冕堂皇的制度，都拿他没辙的。还有我们现在谈到租税，租税就一个大原则就是租税法定主义。那我以前办刑案一个大原则就是罪行法定主义。以前我们谈法治，我们最初我们有个误解，法治以为是这个就是以前的朝廷或政府立这个法来管人民。法治真正的精神是跟这个相反，法治是人民的民意机关立一个法来管政府的，不是政府立一个法来管人民的。法治真正的精神是立一个法来限制政府的，你不能越法。现在很多人弄成法治就是政府搞一套法来管人民，搞反了。现在我们司法判案罪行法定主义是严格依照刑法的定义，不能由那个法官自己做主啊，什么什么就这样子啊。租税法定主义的精神跟刑法是都是法定制，其实是一样的，要严格按照那个立法的原意，不能自己扩张。刑法是不能够由法官自己扩张解释的。我举个例子，窃盗罪有普通窃盗罪跟加重窃盗罪。普通窃盗罪就是刑法320条一般的顺手牵羊啊，那个啊，那是一个啊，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加重窃盗罪就是在特殊状况下窃盗，他那个刑法是加重，他是从6个月起跳啊，加重窃盗罪。我先讲一种状况，加重窃盗就是有一款是，如果你在码头车站窃盗是要加重的，因为那里人马杂沓啊，很容易下手，所以要加重来遏制。我现在讲一种状况，那在桃园机场窃盗是不是也要比照办理？那也是人客乘客很多啊，比车站还多有时候。你这个车站码头都要窃盗都要加重的，那在国际机场那更要啊，是不是？如果你这样子用这个思维，你去把国际机场的窃盗来了加重，就是违背法罪行法定主义的，因为那个条文没有国际，没有防航空站，条文里面没有航空站，你不能拿着车站码头比类扩张，一样的事情航空站，那是违法的，你必须在立法院特别立法，把航空站加进去，否则你法官不能自己弄，就好像太极门。很像补习班，比照补习班，由那个税捐机关或者是检察官自己扩张，自己比类办理，这样子就好像把那个航空站的，以此类推，把它加进去变加重窃盗，是违背法定主义的，根本性就违背这个东西。我看了一些这个资料，我就有这种感觉。我在这里顺便再谈几句。有一次我看那个视频，是我的一个同期司法官林文洲法官，他讲了一段话，我也很有心有戚戚焉。他就说，现在我们的税捐制度啊，经常有税务员啊，如果征了多少税啊，可以按照比例发奖金的，这就是一个大有问题的制度。以我的公务员生涯，即使是一个正常的公务员考绩制度，都会走火入魔。我举个例子，法官的考绩其中有一项就是，你这个年终啊未结案有多少？每个月的未结案，如果未结案多，就成绩就会差。未结案少，成绩就会好。好，这个制度听来好像很合理啊。好，这个制度下来的时候，会弄得走火入魔。那个法官到月中、年终的时候，就把当事人传来，他案子也办不完，凶人家，通通给我撤回。
那个民事是可以撤回的，啊，撤，撤的，100件撤的只剩50件，成绩就很好。他是个好成绩的法官，问题是真的是好吗？他把人家吓得撤回，叫人家撤回。曾经就碰过那个老百姓也搞不清楚状况，撤那个票据短期时效，他一撤时效消灭了，你再起诉时效消灭了，你整笔钱都拿不到。弄出这种结果，我讲的是一个正常的考绩制度都会走火入魔到这个样子，造成这种弊端，何况是一个税务人员可以按你真的税多少得奖金，那种奇怪的制度那更会走火入魔。他给你征一个你根本 不必缴的税，你敢跟他周旋吗？ 他对税务就是那些条文什么你老百姓不清楚的，你去跟他磨来磨去，还不如花钱消灾缴吧。他有奖金，这种奖金制度会鼓励走火入魔，到他去唬你，唬到你交出一些根本不必交的税。这种奖励制度会走火入魔的，正常的考绩制度都会走火入魔，何况是这种很奇怪的。所以我刚刚再谈到另外一个名词，转型正义。转型正义有两种，我拿婆媳之间比喻，一个人当媳妇的时候被婆婆虐待，当她有一天变成婆婆了，她会有两种转型正义。一种是当她碰了骗做了婆婆之后，她就不再虐待媳妇了，这是一种转型正义。第二种是当她变成婆婆的时候，她就要开始虐待她的媳妇，因为她现在当婆婆的，享受当婆婆的地位。第二种转型正义，我们现在看到的转型正义到底是第一种还是第二种，你们自己判断。很多转型正义是第二种，当她自己当婆婆的时候就轮到她来虐待媳妇。所以我们现在的政府也谈转型正义来争的话，就要把过去不对的地方就不要继续，税务一些不对的制度就要改，那才是真正的转型正义。不是说轮到你上台就该你来干这些事。我觉得刚刚谈的那个税务机关的那个奖励制度，那个是很有问题的制度。如果现在的政府真有转型正义的诚恳的话，就要把这个改一改，免得弄出一些走火入魔的事情。